今天我们来看第三个 AI 工具的使用，就是这个工具。我们首先打开它的官网，就是这个 ORA.AI。打开之后，我们去注册或者登录。登录的时候，我们使用谷歌账号，然后登录起来之后，我们就会来到这里。在这个地方，我已经创建了一个对话框，其实它之前是没有的。它之前这里显示是 Create a Chatbot，我们点这个地方去创建。点了创建之后，我们就来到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们给它命名。这些地方我们都给它去把这些信息填起来。这个地方它要400个字符，填好之后，我们点击 Create Bot，点击创建好之后，我们就来到这个页面。然后我们点击创建，创建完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，这个是你刚才创建的时候你的这个对话框的名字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跟它去发送一些信息了。为了节省时间，我已经发了一些信息，然后我说发给我这个关键词的一些扩展词，然后他也发送给我了。然后我说用这些关键词去写一篇文章，然后他也发送给我了。但是这个有一个不足的地方，就是如果我去写汉语的话，它这个地方是不能帮助你去做任何事情的。所以说这个的话可能没有前两个工具好用。但是总之就是你写的这些东西，如果你要去使用的话，最好你是自己去检查一遍，或者说把它去重新改写一下、改编一下。